养生先养心，练功练拳先要什么，先要自己的心静下来。前段时间我录太极拳这个五字诀是吧，第一句话叫什么，心不静则不专一，一举手前后左右全无定向，所以第一是要什么，心静。你咱们这个围坐现处是吧，管拱正立都是要心静，要让心静下来你才能去练功。心静则神明啊，神明则气行，所以这个心静非常重要，就包括咱们练功之前叫出世吐纳，非常重要。不是说起手咱们就开始抓起来就开始练功，你得先让自己的心静下来，身心松下来，然后心一动手就沉下去，现处起功，极静抻拔，用意抻拔，再回，你看这种感觉，缓缓而行，以力运身，以身运气，以身行气，你看这感觉就都出来了。所以千万不要忽视起势。人说好像是太极拳的一位老前辈说了，说你起势练对了，整套拳你就练对一半了。归到咱们易筋洗髓经里吧，你起势心静下来，整个套路只要你量力而行，不努气不着力是吧，呼吸要顺畅，也就练对一半。运劲缓缓，运劲缓缓的去加，你看是吧，到尽头神也起来了，意也起来了，身心一片清明。